冬至到来，合家团圆，食汤圆。冬至到了，合家团圆，食汤圆。等对久啦，合家合团，人对爷来吃合团。初二吃初初，一年听一个。等再久了，合家团圆，阿妈所依，人吃依。等你久了。客家团圆，社会哦，有时一年古冬至，客家团圆吃汤团，阿拉西江人的汤团，有甜的，也有咸的。侬吃过上海黑杨树汤团吧？冬至到了，客家团圆，吃汤圆哦。又是一年过翁了，合家团圆吃汤圆，吃了汤圆安过年。当最高立下会会，立秋季，立五休六。